焦急的渔民家属今天来金门，并上岸寻找失踪的渔民，遭金门岸巡总队干员逮获。记者蔡家珍摄影分享，大陆籍渔船18日傍晚在金门北定岛海域翻覆沉没，三名船员落海，目前仅一名欧姓船员昨天上午自行游泳上岸，尚有二渔民未寻获。今天上午有12名渔民的家属自行开船闯入金门西边海域，并上岸找寻，虽然他们表明是过来协寻找人，但金门岸巡总队仍依规定带回。12位大陆渔民家属在今天上午开着两艘船进入金门西边海域寻找日前沉没在金门北定岛与富国墩之间至今尚未寻获的两名大陆渔民，因12人均未带证件且已触犯法，当场遭到金门岸巡总队人员逮捕。由于此案件是史上头一遭大陆渔民为了找寻失踪亲人而非法入境，岸总将召集移民署相关单位研拟该如何处置。连日来，我方海岸巡及空勤总队等单位已投入人力搜救，但依旧无传出好消息。心急如焚的家属今天才会冒险来京，想自行搜寻。这12人一直不断地说是来协助找人的，一听到要被带回部队部，家属们情绪激动，不断恳求岸巡干员放他们走，让他们得以继续寻求失踪船员。这艘大陆渔船是在17日晚间8点45分于金门北定岛与富国墩之间离岸约1.2里处翻覆沉没，欧瑞龙、欧志阳、胡国荣三人落海，当中欧瑞龙于18日上午自行游上岸，因脚底有5公分的撕裂伤被送往金门医院住院治疗，另外两人至今仍未寻获。12位渔民家属今天自行驾船来金门，并上岸寻找失踪的渔民，遭金门岸巡总队干员逮获。记者蔡家珍摄影分享，12位渔民家属今天自行驾船来金门，并上岸寻找失踪的渔民，遭金门岸巡总队干员逮获。记者蔡家珍摄影分享，12位渔民家属今天自行驾船来金门，并上岸寻找失踪的渔民，遭金门岸巡总队干员逮获。记者蔡家珍摄影分享，大陆籍渔船18日傍晚在金门北定岛海域翻覆沉没，二渔民失踪，连日来海巡都在协助搜救，投金门海巡提供分享。